伟大的史诗，不朽的丰碑。长征是什么？毛泽东说，长征是历史记录上的第一次，长征是宣言书，长征是宣传队，长征是播种机。史料记载，出发时，这支 8.6 万余人的大军，只有山炮、迫击炮38门，平均每百人拥有枪支仅40余支，平均每支枪不到60发子弹。此外还有6000多支梭镖、800多把马刀。当年，趁着打仗的间隙，党和红军的领导者们围坐在会议桌前，一次次同党内错误思想展开斗争，为红军的前途命运做出抉择。